杨洋此生最后悔的事，就是遇到了于晓彤这个克星。2010年，一则少年保育打观众的消息来势汹汹霸占了热榜。起因是李少红导演的《新红楼梦》杀青后，剧组主要演员一起到社区做活动，而就在活动临近尾声时，台下一位戴眼镜的观众突然跳了出来，冲着场上的人就破口大骂。虽然听到这话的众人十分生气，可都努力克制住了。只有年幼的于晓彤很冲动，临走前呢，对着观众一顿手脚比划。要知道，明星最需要注意的就是在公众面前的形象。于是，眼看情形不太对，大宝与杨洋紧接站出来，拉住此刻激动的于晓彤，并贴心护送他离开。而让所有人意难平的是，被杨洋全心保护的于晓彤，没有一句感恩不说，还差点反噬掉杨洋的生命。时间飞逝到2013年，杨洋和于晓彤共同受邀参与综艺《新兵报道》，因他们小组比赛失败，需要接受催泪瓦斯毒气的惩罚。3个面具，4人戴，如果每人轮流憋气2分钟，4人都会平安无事。而这考验的就是团队的凝聚力。坦言自己肺活量很大的张宁江率先开始憋气，2分钟后，杨洋顺势将面具给了队友张宁江。可你猜杨洋受不住的时候，他的另外2位队友于晓彤与吴越都做了什么？他们直接选择隐身，拒绝让出面具。长达5分钟的时间里，杨洋究竟吸入了多少毒气，我们不敢想象。可从他被女教官抬出时的重心不稳，被紧急灌葡萄水来看，杨洋真的伤得不轻。结果你们也看到了，杨洋就此落下了季节性咳嗽的病根。而如果说这件事归根结底是节目组以及于晓彤与吴越等人的问题，那么2014年，杨洋因不满前上司李少红的安排，与其对簿公堂时，新《红楼梦》其他演员皆按兵不动，只有于晓彤选择立即取关杨洋，与其撇清关系，就不难看出他的人品。不过被于晓彤深深伤害的还远不止一个杨洋。